大兴，我想增肥，我14了，还只有不到80斤，怎么办？那就70多斤是吧？其实我觉得啊，这个得取决于你有多高。如果你有1.6米或者1.7米的话，那确实太瘦了。但是如果你只有1.4米或者1.5米的话，没发育的情况下，我觉得70几斤应该是差不多的，就也不算太瘦。等到你发育的时候，你就会发现这个体重会直线飙升，然后呢再等到你长到我这个年纪的时候，你就更会发现这个体重想减都减不下去。您可以做一个在字典里随机翻一页，那一页代表什么食物的字，你就吃哪一种食物，一日三餐每餐翻一次，行吗？现在做美食的要求这么高了吗？真的是佩服目前屏幕面前你们所有人的脑洞。可以，如果各位想看的话，可以在屏幕区扣个一，我看看到底有多少人呢有这种奇葩的想法。大兴能做一期还原动漫美食的系列吗？哼，我就严重怀疑啊，我这里肯定是被你们装监控了。各位先生们好，我是大兴，还原动漫美食是吧？可以，你们想看什么打在弹幕区。但不过呢，今天这条视频呢，你先容我拍一期还原泡面系列的视频好吗？今天这条视频呢是还原泡面系列的视频的第多少段来着，反正不管是多少期，今天这条视频呢就是咱们还原某师傅的泡椒牛肉面。今天呢我们的主题呢就是来还原一下某师傅上面的渲染图的这个样子，泡椒牛肉面。其实某师傅的产品呢我大概还原了，就哪怕没有60%应该40%是有了。所以这条视频的朋友们，如果你们能够点赞达到30000的话啊，下条视频我们更新一下还原某师傅的黑椒牛排面。当然我也没吃过，而且煎牛排呢一直是我的弱项，所以呢想看的朋友们麻烦为我点赞。今天这条视频还是要把方便面给它做成不方便的样子。首先准备一块牛腱子肉，这一块肉啊200克，26.8块。然后这个肉呢咱们给它切片，把它切成那种小块，而且这个块呢一定是要方形的，就跟它那个图片上的那种一样。所以呢咱们制造一个方形的肉出来。好，差不多啊，这个肉应该是够方了。但是啊你们千万不要刷什么没我脸方啊，我真的搞不懂啊，为什么很多人说我脸是方的。哎，这样看好像也是啊。然后呢给它切成那种大大的小块，切完之后放一边。然后呢再准备这里两盘的配菜，红线椒、2斤条、小米辣，最后呢这里是去腥3件套，再加上最后出锅的那个时候点缀的东西，香菜、辣椒之类的呢我们都给它切成方形的圆圈。好，现在所有的配菜呢我们已经准备就绪，接下来呢咱们就可以直接蒸气儿。哎不对，好像少了一样东西啊，少了一罐泡椒。好像泡椒牛肉面没有泡椒的话那搞个屁。哎，谢谢。这个汤得搞一点，必不可少的泡椒。 OK， 就这么多啊，够吃了。首先呢先在锅里面倒一碗水，冷水呢放入牛肉，随便搞几片生姜，一丢丢的料酒，关盖啊，先让它煮熟，煮出浮沫。好，煮开以后呢我们把这个浮沫给撇掉啊，再把牛肉给捞出来。煮牛肉的这个汤呢我们是不要的，这个要倒掉。重新起锅倒油，油温四成了之后啊我们把红油豆瓣酱搞里头，接着啊持续翻炒啊，给它炒香。炒完以后呢我们再把之前切好的红线椒还有小米椒搞里头。然后青椒的话呢我们就暂时不放了，因为青椒放进去的话呢可能会破坏它的颜色，所以呢还是不放比较好。泡椒也搞里头，牛肉翻炒几下之后咱们再往里面倒入清水。好，然后关盖让它焖煮一下。哇，香味已经完全出来了啊。那朋友们为什么现在这么多汤呢？主要呢是我中途尝了一下这个汤呢是比较咸的，所以呢我又加了一点水。好，现在咱们把这个汤给倒出来，然后下一步呢就正式开始煮咱们的泡面。好，水差不多开了，我们下面煮两碗吧，我和小鱼一人一碗。老吴的话呢刚刚点了个外卖就算了，关盖让它煮一会儿。好，差不多，接着把它拿出来过一遍凉水。好，沥干水分之后呢下一步呢就是浇汤汁了啊。来点香菜、蒜末。
尝一下，我俩今天晚上没吃饭，老吴的狗贼突然自己点了个外卖，所以说没煮他的面。你相信我，小米椒加红线椒加豆瓣酱加泡椒绝对够味。你尝一尝，可以。可以吧？够了，过瘾就行。你尝一下这个牛肉，哇、哦。够味儿不？哇，这个牛肉还有嚼劲呢。今天呢，为了有一个对比的效果呢，我就特意又泡了一碗这个某师傅的泡椒牛肉面，是泡出来的。你尝一下这个，对比一下看哪个好吃。一个天上一个地下，我看一下，不够辣，不够味。这个的话，闻起来就泡椒味重一点，不好吃。而且里面没有泡椒，我这有泡椒。对。真的，我感觉这个适合我们的南方人的口味，麻辣的那种感觉。可以，以后后面那个馋胖子牛肉面敢开张了，观众朋友记得来捧场一下了。OK， 那以上呢就是我们今天这个泡椒牛肉面还原视频的所有内容，总分十分，各位能够打到几分？欢迎在屏幕区或者弹幕区打出你们的分数。你打几分？100分。你这样我会骄傲的。视频最后结尾呢，大西还是提醒一下各位啊，本条视频如果点赞能够达到30000，下期视频咱们还原某师傅黑椒牛排面，想看的朋友们为我点赞，好吧？那本期视频呢到此结束，如果喜欢我们的视频呢，不要忘记帮我们点赞3连支持一波，我们是哼哈兄弟，我们下期节目再见。